接近吗？好晕啊！哦，一样，再玩下降器，哦，盖豆胶把它拉紧，哦，你不要是松的，拉紧，拉紧之后再捶。慢慢走，走水中间，走水中间如果你不走水中间，旁边很滑，你也是会滑倒。脚稍微顶一下。应该站不住，可能会直接被冲下去，那这又是很高。